大家好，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的来塞偏偏。距离上回连载结束已经过去了几周，弹幕和评论里少了各位的催更，让我午夜梦回，总有一股空虚的感觉油然而生。经过几日的深思熟虑，我小肝功能过硬，偏偏终于决定开个新坑。从本期视频开始，咱们就来解说一部2017年横空出世的现象级网剧《河神》。故事发生在民国年间的天津，那时的天津卫航运通畅，靠水吃饭的人很多，所以一年一度的拜河大典就成了天津老百姓的头等大事。拜河大典在码头举行，由神婆母女操办，以祭祀上古四大神兽玄武为主。玄武龟蛇一体，在北方是水神的象征。典礼中最重要也最有趣的环节就是水性大比拼，其实就是抓王八。由小神婆选中一只王八，代表玄武放入河中。当地擅长水性的男青年均可参赛，谁先抓到玄武王八，谁就能拜老河神为师。这老河神可不是真神仙，他是天津卫五河捞尸队的当家。捞尸队顾名思义是个靠下水打捞尸体谋生的组织，眼汪汪暂存无人认领的尸首。听上去这职业并不光彩，可老河神却仙风道骨，一身本事，只要和水有关的事找他准没错，所以他在天津当地颇有名望。说回抓王八，这比赛没啥意思，因为这么些年都是同一个人蝉联冠军，他就是老河神唯一的徒弟，人称小河神的郭德友，咱们简称小白。今年拜河大典为了给别人留点机会，特意剥夺了小白的参赛资格。可是没想到小白不在，比赛反而出了状况。怎么了这是啊？我捞到漂子了。在水中发现的尸体被捞尸队称为漂子。据打捞的哥们所说，河里不只有婴儿，还有大人，只不过他能力有限，实在捞不上来。好好的拜河大典一下成了凶案现场，记者们赶紧拍摄记录，事发群众吓得纷纷逃跑，岸上的神婆母女也慌了神。小神婆赶紧去找帮手，五讲竞猜现在开始。小神婆找的会是何方神圣呢？没错，就是你们现男友，也就是本剧主角光环所有者小白。但小神婆为啥这么凶，一副兴师问罪的样子？其实他和小白是青梅竹马，一个神婆一个河神，听上去就很般配。小神婆也一直对小白有那么点意思。昨晚他没找到小白的人影，就担心他跟别的姑娘鬼混。实际上小白不仅没鬼混，还去助人为乐了。天津卫赫赫有名的大财团漕运商会的少爷丁某，他不愿继承家业，深更半夜的玩离家出走，被家丁逼到跳河逃跑。丁某昨晚先在河底看到一个翻着白眼的死婴，当场吓了一跳，后来又被日常在河里练功的小白所救。而就在小神婆去找小白的同时，丁某也醒了。丁某堂堂一个良家大少爷，居然被扔到了风月场所，一想到这很可能是小白搞的鬼，他提上裤子就去找小白算账。漕运商会这头也着急找丁某。漕运商会的 COO 胡总管知道少爷昨晚跳河了，特地带人去找老河神帮忙。于是丁某、胡总管与老河神不约而同的在码头集合，正好看见小白准备下河捞尸。只见他一个猛子扎进了水里，足足在水底下待了5分钟，捞上来一个意想不到的大人物。这个漂子不是别人，正是丁某骨肉相连、肝包脆的亲爹，漕运商会的会长丁义秋。据小白所说，河底不知道从哪冒出来一尊玄武像，丁会长就被绑在上面。由于人死的蹊跷，又被绑得太紧，所以除了小白，捞尸队的其他人都不敢贸然下水。可没想到小白的业务水平过高，反倒让他有了犯罪嫌疑。小白昨晚刚救过丁某，今天又捞出了他爹。丁某不信这只是巧合，他怀疑小白就是凶手。小白可忍不了他的暴脾气，只是说丁某是是非不分，恩将仇报。丁某也不废话，他留洋归来，是法医专业出身，现在只要给他爹开膛破肚，验出死因，不怕小白不认罪。胡总管连忙阻拦，毕竟那个年代尸检还没普及，解剖亲爹实属大逆不道。此时要解锁新人物警队队长彪哥，他刚刚一直在看热闹，这会儿倒是出了个主意。天津卫当地只要和水沾边的事，老河神都能解决，而且老河神会一招点烟变冤，必然能还丁某一个真相。只见老河神点燃烟嘴，围着尸体念叨了16个字：心中有愿，还魂戒烟，破离水底，糟蹋黄泉。老河神说这16个字听上去高深莫测，其实说了跟没说一样。之后小白偷偷问起师傅，死婴和会长2具尸体明显都有问题，老河神为啥不肯说实话呢？老河神最讨厌别人叫他河神，他一直认为自己就是个普通苦力，不值得被人捧这么高。年轻气盛的小白却不理解，当河神多威风，他不打算和师傅一样走低调路线。既然师傅不肯明示，这案子他就自己查。次日，丁会长的灵堂已经布置完毕，丁某看着父亲的遗照，想起父亲生前的愿望就是让他继承漕运商会，可丁某不愿意，非要当法医，父子俩因此闹得不愉快，丁某这才离家出走。没想到这一别就是阴阳相隔，现如今丁某只能靠留学成果搞清父亲的死因。他平退下人，给父亲磕了3个响头，进行验尸。一番操作下来，丁某心里有了底，又去问胡总管父亲死前的行程。可他前脚刚走出灵堂，小白就混了进来，不就是点烟变冤吗？他这些年跟着老河神，就算没亲身实践过，但是也观摩过好多遍了。只是小白体质特殊，闻不了烟味，要不是实在好奇丁会长的死因，他也不会贸然行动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原来真有这种玄学。烟味放大了小白的五感，让他发现了之前没有发现的细节。可会长周围的红色漂浮物是什么呢？
还没等小白仔细看，他就因为烟味陷入梦魇，昏了过去。丁某回到灵堂，小白就躺在地上，他刚想把小白扒拉醒，小白也是没办法，他不把丁某五花大绑，丁某也不会好好听他说话。小白告诉丁某，丁一秋并不是死在河里，而是死在海里，并且不是淹死的，他是死后才被人绑在玄武像上。小白之所以这么胸有成竹，就是因为他看到红色漂浮物残留在了丁会长的鼻腔里，这是一种只有海里才有的水藻。而且丁一秋手腕上的勒痕明显，肯定是有人将他和玄武像拴在一起，一路拖行至抛尸的水域，才能造成这么重的淤青。可想要拖动玄武像这样的庞然大物，又不被任何人发现，需要大船，也需要时机。小白判断凶手是深夜作案，而天津本地分量足够的船，只有漕运商会才能调度。听到这里，丁某虽然还是怀疑小白，但小白的看法和他刚刚的尸检结果完全一致，让丁某不得不调转矛头朝向自己人。他去问胡总管最近漕运商会的船只出港记录，胡总管表示并没有大船出海，还劝丁某专人干专事，想破案还是得靠警察。殊不知警队队长彪哥是个草包，除了偷懒就是敷衍。他得罪不起漕运商会的大少爷，又不想办如此棘手的案子，就直接承认能力不足，并给了丁某一个特殊警探的身份，让他自己去查他爹的命案。这样一来，丁某满意，彪哥也无事一身轻。丁某依然怀疑小白，刚拿了警回流就要审讯他。一旁的老河神替徒弟说话，如果丁某不相信小白，大可以问一个更可信的人。谁呀？那个死孩子。两代河神本质是做死人生意，他们的家就是义庄，也就是在死者未下葬之前暂时存放尸首和棺材的地方。老河神的意思是，婴儿与会长都死在码头附近，保不齐他们的死会有联系。小白看出孩子身体强壮，孩子他妈一定活着不差，所以他推测这个死婴80%是有钱人家的弃婴。丁某却不同意，他觉得肯定是孩子得了重病，穷人家治不起，才在孩子死后把尸体扔进了水里。那孩子到底是富人家的还是穷人家的呢？现在公布结果。不好意思，等会儿再公布。干嘛去？追人啊！这不在这儿呢吗？还好老河神早有布置，摆下机关，才不至于让人偷走死婴。这小偷还挺讲道上规矩，摔了个半死都没叫，因为一旦出了声，那就不是偷，而是明抢了。可究竟什么人夜闯义庄，只为一个身份不明的孩子呢？老河神还是那句话，想知道问尸体。丁某虽然愣，但是不傻，他一下就悟了，只有大户人家的孩子不是好死，怕被外人知道丢了颜面，才会悄悄来偷尸体，所以这一局是小白赢了。丁某佩服老河神，当场就下跪要拜师学艺。老河神可不随便收徒，要进门先得守规矩。丁某听完，二话不说，第二天就拎着王八，带着家当，浩浩荡荡的搬进了义庄。小白可不愿意和别人分享师傅，但又拿丁某没办法。他在饭桌上处处挑丁某的不是，两人说着说着就打起来。还是老河神提醒，有这闲工夫拌嘴，不如好好研究案情。两人都知道要继续查下去，首先要搞清楚死婴的身份。可这孩子80%是个私生子，家里不好意思光明正大的来认尸，所以才雇人来偷。至于如何查这婴儿的来路，两人有不同的方法。丁某选择走正规途径，去警局找彪哥统计最近的失踪人口，可查了一天也没查出谁家丢了婴儿。小白再去找妓院的老鸨，老鸨告诉小白，一般有姑娘未婚先孕，搞出私生子，都会去给市找黑稳婆接生。与此同时，胡总管担心少爷的安危，这次的案子非比寻常，他不想丁某冒险，所以特意来找老河神，让他阻止丁某。可老河神却不以为然，他仿佛早有预料，冷静地说：“丁玉秋和玄武像死在一起，怕是要牵扯出20年前的秘密。20年前到底发生过什么，竟然和丁会长的死有关？”本期按下不表任务成一，看过剧的小伙伴也请别剧透，咱们后续一起揭晓。说回死婴的身世之谜，小白为了去鬼市找黑稳婆套话，特意让小神婆伪装成了即将临盆的孕妇，没想到被黑稳婆一眼识穿了。小白顿时没了主意，还是小神婆见招拆招，解开假肚子，立刻干回了老本行。接着，小神婆忽悠黑稳婆，非说纸上的几个红点子连起来是一张婴儿的脸，如果对着死婴不管不顾，他一定会变成厉鬼，造成水患。鬼市的人还就是这一套，黑稳婆赶紧给他们提供了3户人家，从大海捞针变成3选1，这就容易多了。小白领先一步，却并不打算告诉丁宝，晚上去给丁宝送饭。一看丁宝的房间里瓶瓶罐罐一大堆，还有些陈年的心肝脾肺肾，小白一阵阵反胃。小白虽然不了解西洋的玩意儿，但在天津本地查案，按他的思路走确实没有毛病。小神婆办事效率很高，一转眼的功夫，他就查完了黑稳婆提供的3户人家，发现其他2家的孩子都活得好好的，只有一户姓薛的人家正在办白事。据说薛家大小姐前2天投河自尽，除了偷偷找老神婆做了场法事，根本没有对外声张，所以没人知道薛家有心丧。丁宝在旁边光明正大的偷听，顿时想起失踪人口的名单里虽然没有婴儿，但是有一位姓薛的小姐。他猴急的现在就要去薛家打探。小白好言相劝，薛家的丧事便没大办，肯定想隐藏一桩丑事。丁宝这么贸然前往，会被薛家轰出来的。
所以他好心给丁宝支招，让丁宝假装薛小姐的朋友，就说是意外得知好友身亡，所以特意前来吊唁。丁宝竟然觉得主意不错，扭头就去薛家串门了。你可长点心吧！大家想啊，薛小姐和孩子双双身亡，薛家不敢声张，十有八九是薛小姐没出嫁就失了贞洁。这时候丁宝一个年轻小伙子突然登门拜访，薛家会把他当成什么人呢？当然是奸夫了。丁宝，你是不是流傻了？薛老爷明显是要让你给人家闺女陪葬啊！就在丁宝被塞进棺材，差点和薛小姐办冥婚的时候，小白和小神婆及时赶到，亮出了丁宝漕运商会大少爷的身份，这才救了丁宝一命。一通鸡飞狗跳下来，薛老爷不得已只能告诉这几个年轻人薛家最近的遭遇。薛家虽然比不上漕运商会，家来业大，但在天津当地也算是书香门第。薛小姐年幼丧母，所以薛老爷对她的管教格外严格。可去年薛小姐外出时和家人走散，从此就失去了音讯，半年以后才怀着孕回家。在薛老爷的逼问下，薛小姐承认她和一个富家公子相好，两人一同私奔。薛小姐后来思念亲人，偷偷跑了回来。可不管薛老爷再怎么问，她都不肯透露这个富家公子的身份。薛老爷没办法，只能找黑碗婆给薛小姐接生，打算帮女儿抚养孩子长大。可孩子刚满月不久，薛小姐就抱着孩子偷偷跑出家门。等薛老爷发现的时候，女儿已经投河自尽了。薛老爷说的情真意切。丁宝却对薛小姐的死存在一些疑虑，毕竟薛老爷也没在死亡现场，谁也不能确定薛小姐的死因。说到这儿，薛老爷也很疑惑，他是找到了女儿的尸体，没找到孩子的尸体，丁宝怎么知道是2条人命？哎，丁宝这个猪队友，刚刚直接白给了都没发现，还得小白向薛老爷解释拜河大典当天的事发经过。薛老爷听到外孙也没了，更加伤心，正打算叫下人去义庄取孩子的尸体，过2天把女儿和外孙一起下葬。丁宝却丝毫不通人情世故，非要先给薛小姐验尸。薛老爷气得心梗都快犯了，当场闭门送客。丁宝心里急啊，这娘俩一下葬，线索不就全断了？他还怎么查他爹的死因？眼看小白把死因包好，明天就要送回薛家，丁宝直接出50大洋，雇小白替他查案。最讨厌你们这种有钱人，小白是金钱眼开的人吗？是。第2天，薛老爷派薛府的管家来取孩子，小白假意闲聊，想问出薛小姐死前发生了什么。原来当晚是薛老爷先发现女儿不见了，连忙叫管家带人去找。管家出门找了大半宿，回到家却看见薛小姐湿淋淋的尸体。小白顿时感觉到流程不对，天津卫范围内的河里有尸体，一般人家都会先叫捞尸队，而且管家并没有看见薛老爷打捞尸体的过程，就说明其中一定有什么猫腻。小白决定帮管家运死因回府，再去薛家一探究竟。到了薛家，看了薛小姐的尸体，小白又想尝试点烟变冤，可大家应该都记得，上回他用这招就晕了，这回他能顺利找出真相吗？小白点燃香烟，进入幻境。他往前走，先看到了薛小姐的红指甲，又看到了一个常人大小的人偶，面前放着宣纸、茶杯以及一个首饰盒。这耳环就是薛小姐死的时候佩戴的，另一只还在她耳朵上。可耳环和薛小姐的死又有什么关系？咱们稍等片刻再说明真相。花开2朵，各表一枝。薛小姐死了，并不耽误其他小姐办喜事。这就来说说天津卫秘书长的千金小美。小美要办订婚宴。打个比方，如果漕运商会在商界是龙头老大，那秘书长在天津就操控着所有官方机构，就是警察局也得给秘书长面子。这不，小美来找彪哥办件大事，她的未婚夫已经失踪1个星期了，需要彪哥帮忙找人。彪哥这回可不敢推脱，毕竟要走仕途，还得指望秘书长关照。当晚，他让手下准备了新鲜大礼，特地去参加小美一个人的订婚宴。随着彪哥入场，订婚宴上还来了几位熟客，老神婆也带着小神婆来送饭，俩人都没有请柬。还好丁宝作为漕运商会代表也来出席订婚宴。让门叔叔还有谁没来？说小白，小白到。不过他不是来参加订婚宴的，而是让丁宝结清50大洋，他明天就能破案。第2天一早，薛老爷带着管家正准备将薛小姐母子下葬，小白一行人赶到，将薛老爷堵在内院。小白直言，薛小姐就是死在薛府他自己的闺房之内。小白不紧不慢地陈述起凶手的犯罪经过。大清虽然已经亡了，但满清时的酷刑却遗留下来，其中有一种死刑就是把沾湿的宣纸一张张糊在人脸上，直到受刑者窒息而死。可虎毒尚且不食子，薛老爷怎么忍心杀害女儿呢？薛老爷当然不会承认，他大吼小白信口雌黄，还指挥管家把小白轰出去。这时候就凸显出点烟变冤的成果了。小白在幻境中发现，薛小姐的指甲虽然重新涂过，但还留有死亡前抓挠红木椅子的痕迹，并且小白在薛小姐的头发里闻到了雨前龙井的味道。在河里淹死的人身上怎么可能会有茶香？最后，薛小姐佩戴的耳环上还沾着被茶水泡过的纸屑，这种种线索汇聚在一起，直接证明了薛小姐就是死在闺房之中。可是薛府守卫森严，外人想进来行凶可能性不大，所以说凶手就在这薛府之内。精确一点说，凶手就是薛老爷。薛老爷这脑回路真是9曲18弯，谁在冲动之下杀亲生闺女，还有时间回顾满清十大酷刑？就算是为了制造淹死的假象，这个谋杀手法也过于费时费力。薛老爷见事情败露，只好承认他一直都痛恨女儿失节。而事发当晚，薛小姐约带孩子出去会情郎，彻底激怒了薛老爷。不
不过薛老爷虽然承认杀害女儿，却不承认杀害外孙。他告了小白，他把管家支出去找人后，再回到屋里，把自己伪装成下过水的样子，却没想到有个黑衣人藏在暗处，抢走了尚在襁褓中的孩子。薛老爷没看清黑衣人的长相，只记得对方总是咳嗽，走路还一瘸一拐，好像身体不太好。就在众人听完面面相觑，猜不出黑衣人是谁的时候，一旁负责抬棺的几个大哥脚上好像装了马达，竟然飞快的抬着棺材跑了。原来这帮人是管家在码头雇的苦力，来路不明。上回是偷尸体，这回真是明抢了。小白情急之下，只能和小神婆一起去追，留丁卯看着薛老爷。可这帮苦力似乎早有预谋，不仅跑得飞快，而且身手了得。有人抬棺先逃，有人负责拦截。小白好不容易追上棺材，棺材里的母子早就不见了。还好小神婆伸手不住小白，他打趴了几个大汉，问出了他们要把薛小姐的尸体带到码头。水下是小白的地盘，附近既没有陆地，也没有船只，薛小姐的尸体短时间内肯定就在河里。可薛小姐的死因已经明确，小白不想再多管闲事，丁卯却不同意，案子不查到最后，就查不到杀死自己父亲的凶手，所以又得劳烦小白下河捞尸。小白这回狮子大开口，一个人头50大洋，刚才跳下去俩人，一共100大洋。丁卯不差钱，不就100大洋吗？我出了。可小白也没想到，他这一趟下河可能会捞到丁卯破产，因为河底下不只有薛小姐的尸体，还有一道通往阴间的闸门。从漕运商业会上丁义秋离奇死亡，到身份不明的死婴，再到薛小姐尸体成河，每起案件从表面上看好像很难联系到一起，但又好像存在某种因果关系。剧情进展到这里，留下的悬念实在太多了。谋杀丁义秋的真凶是谁？为什么会选择把他和玄武像拴在一起？丁义秋的死究竟和2年前的秘密有什么关系？与薛小姐相好的富家公子是谁？薛小姐母子的尸体是他派人抢走的吗？突然冒出来的100多具漂子又是谁搞的鬼？小河神一行人会不会将案子追查到底？点赞！本期视频咱们接着讲河神的故事。回顾上期剧情，小河神小白先救了丁某一命，就在拜河大典当日，在码头捞出了丁某他爸漕运商会会长丁义秋的尸体。与丁会长同时被发现的还有一个死婴。为寻出杀害丁会长的凶手，小白、丁某、小神婆3人一步步从死婴追查到死婴的生母薛小姐。经小白点烟辩冤，确认薛小姐死于生父薛老爷之手。本以为案情即将拨云见日，殊不知杀死婴儿的另有其人。没等小白详查，薛家过来的抬棺人竟明抢尸首。小白等人一路追到码头跳水捞尸，谁成想水下宛如加勒比海盗之聚魂棺，100多个漂子要是没有小白，早晚变成天津卫的新水产。码头这下可热闹了，死人躺了一地，活人站着一堆。追查案情是警察局的工作，漂子所在的码头又属于漕运商会，于是警队队长彪哥和漕运商会胡总管先后赶到。胡总管派手下看了一圈，确认尸体都不是漕运商会的员工，于是胡总管和彪哥互相给了个面子。胡总管替警察局把尸体安置在商会旗下的慈善医院，彪哥不过问尸体的细节，给胡总管时间查出尸体的出处，避免给漕运商会造成不良影响。俩人算盘打得噼里啪啦响，彪哥手下的小警察眼尖，从尸体中发现了一块怀表。这块怀表的主人让彪哥眼前一亮。如果大家还记得上期内容，应该把它想起秘书长家的千金小美，她的未婚夫钱公子失踪了，怀表就是这钱公子的东西。彪哥拿着怀表直接去见小美的三哥，看来小美家中除了秘书长之外，就这位三哥说了算。三哥接到怀表，又听彪哥说准妹夫可能就在那100多具漂子里，就叮嘱彪哥不要对外声张，尤其不能告诉小美。三哥和小美明明是一家人，这是玩到哪出？原来三哥就是邪教中人，近来一直在想办法塑造蘑菇道的信仰之源圣童。这位画眼线的大哥是谁？他是三哥背后的大 boss， 邪教蘑菇道的教主莲花清。反派总想统治世界，莲花清想统治天津卫，所以他一直在制造蘑菇道的信仰之源。就像佛教信佛祖，基督教信耶稣，蘑菇道的信仰就是圣童。但邪教和正常宗教信仰的区别就在于，他们信的圣童是活生生的孩子。从三哥和莲花清的对话来看，他们刚刚制造的圣童是薛小姐所生的男婴，男婴的死对他们来说无疑是重大打击。献上也来不及了，莲花清想起20年前他们曾有过一批圣童，既然新的没了，旧的也能凑合用。莲花清指使三哥去查20年前天津都有谁家收养了孩子，圣童保不齐就在他们之中。至于圣童与普通孩子有啥区别，咱们暂且按下不表。另一头，小白心里惦记着100多具漂子，又心系丁会长的死，总觉得二者之间有联系。想到丁会长死前和玄武像绑在一起，他问捞尸队的兄弟们，玄武既是北方水神，玄武像现在啥地方合适？一个哥们儿告诉小白，
发过大水的地方玄武像多。难道说丁会长的尸体就是跟着玄武像从一个发过大水的地方运来的？与此同时，那100多具漂子死了也不消停，尸体内的病毒滋生疫情，导致整个医院进入了隔离状态，连家属想认尸都不行。秘书长的千金小美就在报社工作，报社社长叫来小美，叫她写篇报道，让老百姓远离慈善医院。可小美非要打破砂锅问到底，尸体刚捞上来，为啥这么快就爆发了疫情？为啥医院没有相关资料？为啥不让她去现场？她不去现场咋写新闻？大家别忘了，小美虽然只是个小记者，但人家老爸可是秘书长，她不怕得罪领导，问的社长不耐烦，只能另派别人来写稿。小美却没放弃，她想问问见过尸体的丁某，丁某也没来得及验尸，不清楚疫情从何而来。小美凭借女人的直觉，认定未婚夫就在100多具尸体里。她拜托丁某带她进慈善医院看看。丁某想，反正医院是自家开的，看看就看看吧。可俩人刚到医院门口，就被全副武装的工作人员拦下了。工作人员说明，医院、商会、警局3方都下了死命令，不许任何人入内。无奈的丁某只能去找胡总管通融一下。胡总管一向对丁某不错，但这回却突然倔强，说啥也不肯帮忙。口音我也不知道，他不是熟人，我就听见他老咳嗽。真佩服丁某的联想能力。按照行为特征来看，从薛家抢走男婴，甚至杀死男婴的，很可能就是自己的亲爹。丁会长怎么一下子从受害者变凶手了？丁某回到义庄，抱着头盖骨怀疑人生。小白难得同情心泛滥，决定帮人帮到底，送佛送到西。好了，你刚才手摸哪儿呢？有人乔装成死尸，就有人乔装成工作人员，小美竟然也混进来了。小白把俩姑娘轰出去放风，她和丁某留下，看看飘子身上的疫情从何而来。他们挨个看过去，几乎每具尸体的血管都紫里透着黑。小白凭借以往的经验判断，这些人不是淹死的，而是死后才被扔进水里的。他们在飘子里没找到死婴，却找到了小美的未婚夫钱公子。可钱公子的血管并无异常，他是唯一一具体内没有病毒的尸体。丁某验尸后确认死因不是溺亡，也不是病毒，所有人的结膜、口腔黏膜还有指甲里都有红色出血点，再加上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杏仁味，丁某判定100来人都是死于氰化物中毒，苦杏仁、枇杷中都含有氰化物，服食过量就会死亡。这时值夜班的工作人员来了，还好小神婆身手利落，敲晕了2个工作人员。突发情况过后，小美看到了未婚夫的尸体，她非常冷静，表示一定要查清真相。小白当机立断，又要点烟辩冤。烟来了，什么烟？小白打开柜子，托盘上装着大烟、火柴、玻璃杯、白布，接着他又瞬间晕倒。丁某赶紧给小白做心肺复苏。小白睁开眼就说了2个字：鸦片。难道是100多人都是抽大烟抽死的？2人兵分2路，不过这一次却是丁某去了青楼。他找了一个懂行情的小姐，打听他的客人有谁听到过鸦片。没想到小姐报出了一个熟悉的名字：小美的未婚夫钱公子。钱公子还和小姐提起一个暗号：茉莉花。丁某又去找小美，想向她打听一下这个茉莉花到底是啥意思。这个茉莉花是花开2朵，各表一枝。咱们再来看看小白在干啥。他再次脱了衣服下了河，并且直奔河里发现尸体的那道门。谁能想到门后是一条通道，一直连到了陆地上。小白从一口井里钻了出来，难道尸体是从这里抛下去的？小白在附近发现了2道车轮印，还在草丛里找到了一张纸片。小白游了个来回，请教老神婆黄色纸片上沾了啥。老神婆先回俩字：料酒，又回4个字：高级料酒。天津卫用得起的大饭店只有3家。小白闻着料酒味，找到了一辆货车，货车正好停在了聚华大饭店门口。从车胎的宽度、车身上粘的草以及车身的大小，小白立刻确认停在井边的就是这辆货车。聚华大饭店肯定有问题。此时，小美和丁某已经坐在了饭店里，正吃着西餐，听着歌。看一朵茉莉花，这不就是茉莉花吗？小美讲起了她和钱公子的往事，两人是典型的家族联姻，彼此根本没啥感情。不过他俩第一次见面就在聚华大饭店，在饭店听的第一首歌就是茉莉花。同志们，暗号这不就对上了吗？小白和小神婆也进了饭店，服务员介绍台上跟你唱的歌叫茉莉花，讲的就是青年男女的纯情之爱。可小白一心搞事业，完全不理身边犯花痴的小神婆。他看到有几个男人鬼鬼祟祟走进饭店后院，看来鸦片很可能就在后院，得想个办法跟进去瞧瞧。耗子！看着餐厅里一片大乱，小白、丁某打了个照面，2男2女不约而同的前往后院。小神婆一个后抬腿踢晕了看门的大哥，再进门就是一方烟雾缭绕的新天地。小白受不了烟味，被熏得精神恍惚。丁某啥感觉没有，甚至偷瞄到路人出示怀表，方可在烟馆内随意通行。原来怀表就是烟客的通行证。钱公子可能也是烟馆的常客。他们没法多待，因为小白快要晕了。几人刚刚走出包间，看门大哥就带着打手追了上来。小白发现一间密室，大家赶紧躲了进去。
密室里又有新线索，屋里不仅种着北方少见的枇杷苗，还有一本记录鸦片记录货的账册。等他们带着账册跑到院内，打手还不肯放人，关键时刻还得小山坡出手。烟管被搬到台面上，警察局想不管都不行了。彪哥带人查处了一批大烟，又问出烟馆的老板是王掌柜。只不过这个王掌柜过于神秘，没人见过他的真容，也没人知道他的全名。一群烟馆的服务员都站在大堂。小白回忆起密室里闻到过账本上的味道，只有一个女服务员身上有，那不是大烟的味道，而是一种高级香皂。小白从小就闻不了烟味，老河神就在他身上试过许多盖烟味的方子，其中一种就和女服务员的香皂是同一个配方。再加上普通员工不可能有机会碰到账本，女服务员装傻争辩了一番，最后只能承认他就是王掌柜。王掌柜被带回了警局，丁某却将烟馆的账本拿回家中，原因清晰明了。账本上所有鸦片流动的记录都签着丁义秋的大名。胡总管没有证实账本说什么，只让丁某相信他。丁会长为人正直，绝不会买卖大烟。丁某又去提审王掌柜，王掌柜表示，烟馆真正的主人是小美的未婚夫钱公子。钱公子进了一批质量有问题的鸦片，总有顾客抽死，每次死了人，王掌柜就把尸体丢进一口荒井，直到钱公子自己抽了这种鸦片，死在了烟馆，王掌柜就把他也丢进了同一口井里。可同样吸食同一种鸦片身亡，为啥钱公子的血管没有变黑呢？这个滑点王掌柜没有解释。丁宝告诉王掌柜，他认为的井并不是井，而是废弃造纸厂的排水管道。排水管道连着码头，尸体才会重见天日。但丁宝验过尸，尸体的死因是氰化物中毒，难道是鸦片里也含有氰化物？王掌柜还是不肯解释，只说冤有头债有主，让丁某还有啥想问的就去问丁义秋。亲爹不仅有可能是杀人凶手，居然还和谋财害命的大烟馆有关。案件一桩接着一桩，丁会长的死因却越来越扑朔迷离。丁宝实在太想查清真相了，他独自在警局加班到深夜。胡总管关心大少爷，特意前来送夜宵。丁宝想起薛小姐身亡那晚抢走孩子的黑衣人跛脚、咳嗽的特征都和自己的父亲符合，居然问起胡总管自己留学期间老丁有没有给他找个小后妈的想法。胡总管连忙否认。丁会长岁数比薛老爷还大，还打他女儿的主意，那不是老色批吗？说罢，胡总管让丁宝别胡思乱想，还递给他烟盒里最后一支烟，让丁宝解解压。丁宝随意抽了2口，只觉得脑子晕乎乎。他让胡总管先走，他接着审王掌柜。可是就这一根烟的功夫，牢房内发生了变故。王掌柜浑身湿淋淋，明显是被灭口了。丁宝验过尸，死因是肺部呛水，可警局里连大水缸都没有，人又怎么可能在警局里被活活淹死呢？丁宝急得不知道该咋办，又在找小白帮忙。王掌柜死于昨夜12点到2点之间，牢房钥匙只有丁宝有，且出入只能走正门。小白第一个就怀疑丁某，但胡总管昨晚来送宵夜，一直在和他聊天，又可以证明他没时间动手。难道真和老百姓传的一样，是何妖干的？小白又问胡总管是什么时候走的。丁宝记得很清楚，是12点刚过，因为他送完胡总管，清晰的听见钟声响了。这是一起密室杀人案。小白先看了看警局内的座钟，又闻了闻丁宝昨晚抽过的烟灰，他内心已经猜到了嫌疑人和作案手法，只不过这关乎曹云商会的未来。丁宝想知道真相，就得受点委屈。随后两人来到报社咨询小美，小白把王掌柜的死放一边，先问天津30年来发过几场大水。小美查过资料，说最严重的一次洪灾发生在21年前。洪灾过后，西南部的启明村里出现了一个邪教蘑菇道。蘑菇道当时在天津到处抢孩子，影响非常恶劣。后来官府派兵进行围剿，蘑菇道才消停了20年。而当年围剿蘑菇道的主力，竟然是老熟人。师傅，这是绑着我爸的那尊玄武像，我得去找师傅问问清楚。作为查出洪灾的回报，小白承诺送给小美一个大新闻，也就是丁某要受的委屈。第二天，小美就把丁某当作杀死王掌柜的凶手登上了报纸的头版头条。胡总管看到新闻，立刻去找彪哥替丁某求情，彪哥不肯放人。胡总管老脸一沉，亮出了底牌：王掌柜是我杀的。具体过程很简单，胡总管来送宵夜，汤里有独家蒙汗药，人先喝汤再抽烟，二者结合才能晕。丁某着了道，当场就晕了。胡总管便用猪小肚接水，活活把王掌柜呛死，再把水淋在王掌柜身上。搞定之后，胡总管重新调节了座钟的时间，钟声可以强化人的记忆，所以丁宝起来后听到12点的钟声敲响，自然以为自己只是精神恍惚了一下，根本没晕过去。少爷，都过12点了，赶紧回去睡吧。胡总管说的有理有据，人确实是他杀的。小白这一招引蛇出洞，完美成功。至于小白是怎么看一看、闻一闻，就能发现胡总管是真凶，很简单，小白在王掌柜的尸体上闻到了白醋味。胡总管用猪小肚装水，猪小肚也就是猪的膀胱，要是不经过处理，那味道简直就是老爸秘制小汉堡。所以一般人要用猪小肚，都会反复浸泡在白醋里去味。捞尸队之前练憋气，常用猪小肚，所以小白对这个味道特别熟悉。还有座钟上布满灰尘，只有一个手指头大小的位置是干净的，再加上猪小肚有油又接水，所以凶手肯定会在座钟的玻璃上留下痕迹。
至于丁某喝的蒙汗药本身在汤里，药引子却在烟里。这种特殊的药在军队里被当成麻药使用，只有在军队里待过的人才知道。据小美调查的结果可知，21年前围剿邪教期间，胡总管就当过兵。如今小白略施小计，以丁某的安危做赌注，胡总管忠于丁会长，自然会来自首。要一个真相水落石出，丁某却高兴不起来。胡总管对丁某来说就像亲人一样，他无法接受亲人变成杀人犯。而胡总管自首的同时，老河神居然也不知所踪。小白心里猜测，一切肯定都和魔古道有关。魔古道代教主莲花清又有了新计划，他拿出一个木头盒子，盒子里装着一个人面陶笛。三哥来听命令，看见笛子就眉头一皱，似乎很怕这个玩意儿，匆匆离开。丁某回到家中，向胡总管的老婆胡婶说明情况。原来胡总管有个儿子，不过他儿子几年前他与漕运商会与仇家的械斗，被人活活砍死。胡婶至今一直埋怨胡总管，没想到这次胡总管又为了商会把自己也搭进去了。丁某心里愧疚，刚想安慰胡婶两句，漕运商会的伙计老冯竟然死在了别人家的地盘。和谁有关少不了小河神，和漕运商会有关少不了丁某，外带一个小神婆。现场有老冯2头的尸体和老冯10几岁的儿子，这案子又有的查了。老冯究竟是被何人所杀？21年前的丁会长、胡总管和老河神和魔古道之间又有什么恩怨？胡总管为啥要杀王掌柜？丁会长和大烟馆又有什么关系？他到底是被谁所杀？本期视频点赞，先别点啊，进度条还剩不少，我就直接给你们说完得了。既然伙计死在竞争对手的码头，丁某先怀疑对家崔老大，彪哥照例来走个过场，摆明了不想管。崔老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，还得小白出来评评理。既然暂时揪不出真凶，小白也看不得孩子遭罪。于是打算先把老冯的尸体拉回义庄，之后再慢慢查。崔老大勉强同意了小白的说法，可现在无法证明老冯的死跟他有关。漕运商会还搞了一堆人闹事，他要是随随便便放人离开，那他老大的面子往哪搁？崔老大约丁某1星期后在漕运商会的码头来一场文斗，到时候不管谁是凶手，都算在输的一方头上。丁某硬着头皮答应下来，转头就去找胡总管。胡总管的牢房是豪华套间，一点罪都没受。他等着丁某来找他，并表示只要丁某冲出商会，他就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这要求就算胡总管教头所杀。丁会长是我杀的。丁会长在抢夺圣童的过程中小腿受伤，病毒通过伤口传染，他中毒久了，所以才会跛脚咳嗽。丁会长不想变成怪物，也不想被邪教徒杀死，所以让胡总管帮忙。胡总管先开船到启明村附近，再将丁会长和玄武像绑在一起。船开到无人的海域，就连人带玄武像丢进水里，之后将船开到拜河大典附近。用这种方法，就是想通过玄武神像唤起大家对21年前的记忆，也是为了让河妖传闻扩散，唤起老百姓对魔国道的回忆。丁会长和胡总管搞这么大阵仗，初衷就是将恩怨在上一辈了结，把干干净净的漕运商会交给丁某。这一段乍看是不是还挺感人的？但是你仔细一琢磨，其实逻辑上的 bug 不少。首先，你俩这一通忙活，也没见老百姓想起了魔古道之党的事儿，而且以丁会长如今的身份地位，完全可以在毒发之前振臂一呼，就把这个事儿摆在台面上广而告之。你说你非要藏着掖着的，要不是碰上小白、丁某这俩破案小能手，丁会长和宋掌柜不就都白死了吗？丁某终于如父亲所愿，正式接管漕运商会。可咱们都知道，二人与魔古道的较量才刚刚开始。这个野心勃勃的邪教似乎有更加残忍的手段，准备对付小白，对付漕运商会，甚至对付所有天津的老百姓。虽然这一集填了好多坑，但照旧要留下疑问：漕运商会的伙计老冯为啥会死在对家的码头上？他脖子上的咬伤从何而来？莲花清召唤出的神兽是令人自相残杀的邪术，还是邪教徒身上的病毒？老河神不知所踪，究竟是自己的决定，还是遭遇？本期视频咱们接着讲河神。咱们照例先回顾一下上期剧情。小白丁某一路追查丁会长的死亡真相，没想到丁会长和胡管家竟早有预谋，以丁会长的死昭示天下，邪教魔古道卷土重来，企图唤起百姓对20年前魔古道肆虐天津的记忆。如今老河神失踪，胡总管入狱，小白心系师傅，丁某接管漕运商会，魔古道教主莲花清急需寻找20年前魔古道制造的信仰之源圣童。可这圣童是谁？到底有啥用？丁某和小白又将如何应对？咱们这就往下看。大家还记得上一期漕运商会的老伙计老冯横死河中的事吗？老冯脖子上有一处紫黑色的咬伤，由于一时无法判定凶手死因，小白再做了回好人，收敛了老冯的尸首。这天小白日常思考师傅到底去哪儿了，丁某不请自来，非要给老冯验尸。但老冯的儿子小冯也在，接受不了外人碰自己亲爹的尸体。
可丁某却大吼曹营商会的下人，即便死了也是曹营商会的鬼，他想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。大家可能也是一头雾水，丁某为啥说发疯就发疯？我只能劝各位境外适应，这部剧里丁某突然情伤为负的情况太多了。小白赶紧申请群聊变私聊，让小神婆带小冯先出去。丁某这么着急也不是没有原因，老冯的死也和摸骨道有关，都说摸骨道能利用邪术操控尸体，丁某自然是不信邪，但只有验过尸，他才能确定尸体到底有没有问题。说话间，丁某从老冯的伤口里找出一颗牙齿，另外老冯的手臂被人抓过，丁某数了数黑色指印，食指就缺一根无名指，凶手留下如此明显的线索，这回应该能轻松破案了吧？当然不可能。小白拿起老和神的烟枪，再次点烟变冤，用牙齿做对比，想推断出是谁下此毒口。一颗粗糙无光的牙会属于哪类人呢？饭店跑堂的伙计平时少不了偷吃，孕妇要补充营养，牙齿肯定都健康有光泽。屠夫杀人可以用刀，犯不上用牙咬。小白排除了一圈各行各业、各式各样的活人，都没有这种牙齿。这样一来，牙齿的主人只有一种身份。小白突然惊醒，赶紧告诉丁某是水里的漂子咬死了老冯。丁某也肯定的回应：“我信你个鬼！”可手下于四却告诉丁某，商会真有一个缺无名指的人叫阿七，而阿七早在几年前的械斗中就和胡总管的儿子一起死了。死人到底能不能杀人呢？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。当晚，丁某就约上小白夜探阿七的墓地。小白本不想参与这么瘆得慌的行动，丁某只能劝他：阿七和老冯都和摸骨道有关，老和神不知所踪也和摸骨道有关，所以找阿七约等于找老和神。道理小白都懂。但是为啥还要拉上小神婆啊？去坟地搞事情，自然需要神婆驱邪。小神婆体力好，还能兼职挖坑。三人开棺一看，阿七的尸体果然不见了，7个棺钉却完好的放在里面，棺盖上还有盗墓贼专用工具3指敲的痕迹。棺钉放在棺材里是天津本地盗墓贼的规矩，意在告诉同行，这个墓已经被洗劫一空，同行无需再费力气。三人赶紧分析，棺材里除了尸体，还有什么东西被盗墓贼带走了？正说得起劲儿，远处突然响起敲锣的声音，他们仨也没时间忌讳，只能暂时走进棺材里。没想到来的真是一队清代阴兵，对着棺材念回回回，跟谁装神弄鬼呢？小和珅随手捡起石头就砸，谁知想阴兵个个是弱鸡，全被砸跑了。大家别怕，说是阴兵，实际上就是一群热爱 cosplay 的盗墓贼。小白丝毫不担心盗墓贼逃跑，他们盗完墓要销赃，只能去一个老地方，那就是鬼市。为了打探消息，小白先从丁某手里讹了几块大洋，给小神婆买了个玉镯子，顺便向老板打探哪一派的盗墓贼会打扮成清澈的阴兵。老板往上一指，三人就顺着老板指的方向找到了盗墓贼的据点。只是这盗墓大哥软硬不吃，不要钱不开打，一个不高兴就摇人。月黑风高，谁也看不清暗处有多少盗墓贼。小白拿起小神婆做法用的返魂铃，让小神婆照他指定的位置打。哎呀！盗墓贼碰上小和珅，这点障眼法根本不够瞧。盗墓大哥只能老老实实回答问题。丁某先发问：曹营商会每年都给盗墓贼一笔辛苦费，让他们别动商会的墓地，为啥盗墓大哥不守规矩？盗墓大哥也很无奈。前段时间商会有人拿钱找上他，让他把阿七的尸体偷出来，再把棺材原封不动的放回去。只可惜盗墓大哥在鬼市待得太久，眼神不好，他记不清安排他干活的人叫啥名字长啥样，只记得对方穿了一条橡胶防水裤。小白顿时想起老冯死的时候也穿着橡胶防水裤，裤兜里还有一个曹营商会的身份牌。之后丁某告诉小白，曹营商会每个员工都有身份牌，与火7拉针的颜色代表身份和等级，白牌代表家里的下人，蓝牌代表码头工人和水手，红牌代表打手、护卫。胡总管这种高管级别的拿银牌，只有丁某拥有曹营商会唯一的金牌证件。老冯是家里的下人，拿的是白牌，不是蓝牌。他不需要做沾水的工作，为什么死的时候却穿着橡胶防水裤？再说了，一个下人哪来的钱雇盗墓贼呢？二人还没理出头绪，吃早饭的时间到了。小冯一直寄宿在小白这里，也跟着小神婆一起盛饭，看着其他人撕着油条，吃着倍儿香。小冯突然想到老冯在水中挣扎了一幕，他吓得跌坐在地，竟然说老冯是被河妖咬死的。丁某急迫地问小冯想起了啥，孩子被吓得躲进了小神婆的怀里，只会重复河妖2个字。原来事发当晚，老冯穿着橡胶防水裤，鬼鬼祟祟的来到崔老大的码头。小冯好几天不见老爸，想看看老冯在搞什么鬼。直到水面有波动，老冯才让儿子藏好，自己去看看。结果老冯不知道被什么东西直接拖进了水里。小冯的回忆提供了新思路，也许是老冯花钱雇人挖出阿七，把阿七藏在码头上，每晚都会去查看。可就在小冯跟去的那一晚，老冯被阿七咬死了。整件事唯一说不通的地方就是阿七从头到尾都是死人，死人怎么可能会咬人呢？二人在此兵分两路，丁某回商会查清老冯的人际关系，推断老冯是否受人指使。可老冯除了一个儿子，没有别的亲人，日常工作也是在胡总管手下帮忙照顾胡婶。老冯连接触外人的机会都没有，很难猜出指使他的人是谁。丁某来到胡总管的房间，胡婶并不在家，他在房间内四下看了看，在胡总管儿子的遗像后，发现了一小包成色不明的黑色粉末。丁某用显微镜观察，粉末似乎是一种虫卵，它为什么会在胡总管房间，有什么作用？咱们暂且按下不表。
上一集咱们说过，丁宝和崔老大约好在漕运商会的码头文斗，时间就在今晚。不过文斗流程都是鱼死安排，丁宝跟去也就是凑个热闹。文斗和武斗的区别特别浅显易懂，武斗就是互殴，文斗就是自残。双方代表队各派出一名幸运儿，现场表演我砍我自己，谁对自己下手狠，谁就赢。这会儿流的人血都够灌血肠了，彪哥觉得还能下半视频看，反正只要捅的不是很严重，彪哥也不打算插手。就在双方斗得正激烈的时候，水面上突然传来一阵悦耳的铜铃声，一个漂子竟然从水下钻出来了。从河里走上来的这玩意儿正是下落不明的阿七，这咋办？活人就先别内斗了，赶紧团结起来打丧尸吧。还好小白早在河里下网，他拽着阿七从水里出来，呼叫商会的伙计们帮忙。但阿七不用兄弟们费力气，他对着码头上燃起的炉火直勾勾地走了过去。接下来，阿七脑袋扎进油锅，先自焚再投河。这回彪哥想不管也不行了，他出面警告，这场文斗不管谁胜谁负，都得给他彪队长一个面子，到此为止。惊心动魄的一夜过去，丁宝发现了阿七自焚后留下了几只烧焦的黑虫子。这虫子小白有印象，他们夜闯慈善医院那晚，有只虫子差点爬进了小白的鼻子里。可医院里100多具漂子还没处理，如果尸体都被虫子控制，变成阿七那样的丧尸可咋办？二人越想越后怕，赶紧前往慈善医院。他们哪里想得到，连华清早就埋伏在此地。因为胡总管和丁会长的行动确实影响了蘑菇道伏笔，小美的三哥劝连华清想办法应对，连华清却说要等时机，反正他的病毒早就蔓延全身，也不差这2天的筹备时间。现在看来，连华清等待的时机就是主角发现虫子这天。小白和丁宝查看过太平间，发现尸体并无异常，正想离开医院的时候，穿着 Q 组织同款斗篷的连华清出手了。100多具尸体纷纷被连华清唤醒，变身蘑菇道的丧尸军团。丧尸不怕疼，也不怕死，他们纷纷从2楼垂直降落到1楼，追逐着小白丁宝，企图把他们变成同类。可谁能想到，丧尸成群的医院里还有一个小房间在上演回刺的诱惑。医院的护卫正和女友在创造生命。小白丁宝慌乱之中，只能随便找个房间躲躲，结果不仅破坏了人家的好事，还直接导致有情人终成丧尸。丁宝和小白继续医院逃亡，又被他们发现一间秘密实验室。丁宝的专业技能终于派上了用场，他拿着各种化学药品一顿捣鼓。小白趁着功夫找到了实验室里的密道。当丧尸们走进实验室，只有一个惊喜在等着他们。Surprise, motherfucker！ 实验室炸下的墙体把小白和丁宝分隔在2个空间，2人只能徒手搬砖。连华清不知道从哪钻出来，出现在丁宝身后。丁宝一开始还傻不拉几的好言相劝，此地危险，让连华清不要随意走动。可听完连华清的自我介绍，丁宝就亲切不起来了。连华清明说他就是蘑菇道的人，刚刚丁宝随随便便炸掉了他辛苦培养的丧尸军团，连教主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不是丁宝不想追，连华清出手太快，丁宝被捅了一刀，直戳要害，瞬间血流不止。小白连忙扒开碎尸救人，但丁宝越动伤口越大，他只能哆嗦着拿出包里的医用针线，让小白用纳鞋底的手艺给他做个紧急缝合。小白从没给活人缝过肚子，这哪下得去手啊？他私下打量，找到一捆烟草，赶紧点燃了猛吸。没想到点烟不仅能变冤，还能开发人类潜能。小白在烟雾缭绕里做完了针线活，又救了丁宝一命。与此同时，小冯正在给老冯烧香，小美还不知道老和珅失踪，来找老和珅打探20年前的事。短短的几秒钟时间，老冯就被小美拉过的门铃唤醒了。老冯变身丧尸，瞬间六亲不认，伸手就想掐死儿子。还好小神婆及时赶到，和老冯打了起来。但就算武力值强如小神婆，也打不过成年丧尸，他只能重归老本行，抬着纸神仙吓唬老冯。结果还是纸神仙不小心碰到烛台，才将老冯就地火化。2边都是有惊无险。丁宝醒来后，大家一起分析，得出的结果是蘑菇道的丧尸主要会被2种声音唤醒：连华清的陶笛和铃铛的声音。想要消灭丧尸，只能用火烧。丁宝还特意请来外国专家研究了丧尸身体里的虫子，虫子果然是蘑菇道用来操控尸体的工具。这种虫子的虫卵只能在水里生存，成虫可以通过伤口进入哺乳动物的体内进行无性繁殖，母虫振动翅膀就能命令虫群。连华清也是通过模仿母虫翅膀振动的声音控制虫群，从而控制尸体的行动。小白表示，要找到办法对付这种虫子，既要对付蘑菇道，还需要想出直击对方痛点的办法。后来的日子里，小白不知为何总是躲着小神婆。这天，他突然出现在丁某家，怔怔的找丁某借钱。丁某穷的就只剩钱了，他刚答应小白，手下鱼死来报，不好了，漕运商会的码头又出事了。上海来的剧组在码头拍戏，可剧组没得到商会批准，差点被码头的弟兄轰走。小和尚和丁宝一起来看热闹，他老是会人一个，见丁宝处理不好，就帮着2头劝了几句，化解了双方的矛盾。眼下拍的是女主落水，男主下河相救的戏。女主是当时最火热的电影明星王美人，她见事态平息，为表感谢，特意邀请小白和丁宝参加2天后的电影宣传晚宴。
当晚，小山坡许久没见到小白，来找丁某打听消息。丁某有话直说，小白没有消失，今天还来找他借过钱。原来小白和丁某借钱是去鬼市买消息。看装扮，这回小白买消息的对象是常驻鬼市的渔夫。渔夫原来是丐帮的人，而连化清小时候无家可归，身患重病，曾被丐帮收养过一段时间。但连化清很快就黑化了，渔夫也很久没见到他了。不过渔夫知道一条至关重要的信息：魔古道有一个一般教徒都不知道的秘密，只有魔古道的禅经人才知道这个秘密。渔夫惨遭灭口，只留下传经人3个字。这传经人姓甚名谁？他到底掌握着什么秘密？唯一知情的人死了，小白又该去哪儿查呢？渔夫的死过于突然，老和神又不在，小白只能趁小神婆出门，偷偷请教老神婆。小白描述道，那绳索从天而降，绳子有茶壶嘴那么粗，前端拴着金属质地的圆球，渔夫当场就被砸死了。老神婆立刻想到，杀死渔夫的暗器叫做神仙锁，这是戏法家族黄家的独门绝学，只有年轻的掌门人黄大少会使用神仙锁。小白来到黄家，得知黄家的掌门人黄大少会在电影宣传晚宴上表演。与此同时，小神婆想见小白，小白想搞大新闻，两个姑娘来求丁某带他们一起去电影宣传晚宴。丁某欣然答应。为了体面的参加晚宴，小美还给小神婆准备了一套时髦的连体裤。接下来晚宴时间到，小神婆终于见到了小白，她发了一通脾气，让小白3言2语哄好了。丁某和小美不想当电灯泡，刚要换个地方聊天，大明星王美人就过来打招呼，这回可尴尬了。王美人不仅是电影主演，还是本场晚会的主持。参加了本场第一个节目，黄大少登台表演逃脱术，魔术中困住黄大少的绳子就是杀死渔夫的神仙锁。随后黄大少走进柜子，王美人再打开柜子，黄大少早已消失，只留下衣柜的鲜花。这种魔术糊弄普通观众足够了。王美人借着给观众送花的时机，朝小白狂抛媚眼，小神婆则躲到后台吃飞醋。可就在最热闹的时候，宾客们突然尖叫着四处逃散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变成了见证命案的时刻。事发突然，小神婆听到后台2楼有响动，连忙上去查看。等小白察觉到不对劲，赶到后台的时候，小神婆已经晕倒了。小神婆的睡梦中想起，她上楼时看到一个光头，对方朝她撒了一把香粉，然后她就晕倒了。小神婆晕倒前看到的最后一个画面就是光头拿着箱子走了，但小白和丁某都没看见什么光头大汉，这也太奇怪了，一个大活人怎么可能凭空出现又凭空消失呢？丁某和小白、小神婆齐聚黄大少的灵堂，想给黄大少验尸，这样就能知道黄大少到底是死于演出事故还是谋杀。可黄大少的母亲黄老太太不愿别人动儿子的尸首，3人只能自觉离开。其实黄家也在怀疑黄大少的死因，他们的做法是和鲍氏合作，让凶手直接来找黄大少的弟弟黄二少一战。江湖中人讲江湖规矩，凶手如果是江湖人士，看到新闻一定会应战，但鲍氏市长却想把事情搞大。他劝黄二少，与其强硬的找凶手应战，不如搞点噱头出来。凶手一天不出现，黄家就爆出点江湖中的猛料，逼着所有江湖人士一起帮黄家找凶手。这么做虽然不合道义，但黄二少还是默认了。小美在门口听得真切，立刻就把黄家登报冤战的事告诉了丁某。花开两朵，各表一枝。王美人估计是真看上小白了，她约小白吃西餐，并告诉小白，黄大少出事的时候，他之所以晕过去，是因为他看到的黄大少只有一个死不瞑目的大脑袋。小白一听，立刻猜到了原因，什么？幻术。王美人应该是受药物干扰，在幻术中只看到黄大少的头。小白推测幻术不是黄大少搞的，而是出自杀害黄大少的凶手。接着小白从报纸上得知黄二少约战真凶，真凶一天不出现，黄家就会定期透露江湖八卦。黄二少这是要与整个江湖为敌，小白特别担心，赶紧去黄家打探情况。结果黄二少正被光头大汉殴打，恰巧丁某和小神婆也赶到这里，见有外人出现，光头立刻逃跑，黄二少受伤倒地。这回黄老太太终于同意了验尸，验尸后凶手的特征就明显了，通过绑绳结锁的死结方向，可以判断凶手又是个左撇子。另外还有2个特征，此人是光头，且曾熟练使用幻术药粉。这让黄老太太突然想到一个人，一个多年前被逐出黄家家门的弟子。黄二少休整过后，特意来感谢3人愿意帮忙，和他们约定黄大少下葬之后，将事件的来龙去脉全部告诉他们，尽可能为查案提供帮助。说完话，黄二少让3人上炷香，来都来了，死者为大，上炷香就上炷香吧。小白当晚就去找盗墓大哥询问光头的背景。盗墓大哥说，光头离开黄家后卖过一段时间药糖，但是他卖的药糖不知道有啥问题，孩子吃完就发疯。后来光头不敢卖了，也没人知道他的去向。盗墓大哥的小弟倒是见过光头，他说光头住在城郊的芦苇地里，基本不进城，所以很少有人知道光头的行踪。与此同时，小神婆也打听到了光头住在哪，和丁某一起前往芦苇地。路上，小神婆告诉丁某，他小时候曾被人贩子掳走过，是小白救了他。不过从那以后，小白对小神婆的态度就不像从前一样亲近了。可就在他们一起找光头的时候，黄二少竟然人间蒸发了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彪哥竟然认真破案了。彪哥一通分析猛如虎，殊不知人家小白和丁某早就连凶手是谁都锁定了，这会儿正在去找光头的路上呢。
所以光头到底是不是谋杀黄大少的真凶，又是不是他绑走了黄二少？案件谜团重重，只有找到光头才能解决。另外，小山坡小时候究竟被谁掳走？小白救人时又看见了什么，导致他小山坡之间一直有某种隔阂存在？连华清一心教导的传经人又是谁？大家好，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拿了3片片。这期视频咱们接着填坑，继续讲河神。上回说到，小白与丁卯首次与莲化清正面交锋，终于查出蘑菇道的邪术根源。莲化清将一种能在人体内繁衍的虫子放入尸体中，并通过模仿母虫翅膀震动的频率操控虫子，进而操控尸体。小白决心找到最致命的对策，把整个蘑菇道一锅端。可打击邪教之路并不顺利，对蘑菇道有所了解的知情人士在小白眼前被灭口。杀手用的凶器正是天津戏法家族皇家掌门黄大少才会使用的神仙锁。上海剧组借桃园商会码头拍戏，大明星王美人特邀小白、丁卯参加电影宣传晚宴。黄大少作为表演嘉宾，在表演时被神仙锁活活勒死。黄二少为帮哥哥复仇，不惜登报约战凶手。谁成想黄二少打了一架就人间蒸发了。与他交手的光头居然是被皇家逐出师门的逆徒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皇家与蘑菇道又有什么关系？咱们接着往下看。话说丁卯和小山坡前往郊外，发现光头在破草屋中养着一种有奇异香味的花。二人闻到花香后，光头才现身。可小山坡看到的光头坐在房顶上，丁卯却看到光头消失在芦苇地。难道光头还会引分身之术？其实是这俩人中了幻术，花香如同药引子，让二人深陷幻象。还好小山坡有老山坡秘制的凝神香，俩人才暂时破除幻术，再次分头行动。丁卯往破草屋走，却见光头被五花大绑扔出屋外，屋里坐着本该被关在监狱里的胡总管。胡总管言之凿凿，说光头也是蘑菇道的邪教徒，让丁卯赶紧杀了光头，以绝后患。同一时间，小山坡往芦苇地走，他碰见的竟然是迷你版的小白。迷你白告诉小山坡，小时候他为救小山坡，亲手杀死了人贩子。小白救过小山坡一命，现在他要把命拿回来。丁卯要杀人，小山坡要偿命，而小白在来的路上也遇见了熟人，正是下线好几集的老河神。老河神一边抽烟一边骂小白办事不力，让小白跪下谢罪。小白瞧他一眼识破幻术，因为他的体质不好，真正的老河神绝不会在他的面前抽烟。烟味触发了小白的被动技能点烟变冤，让他见到了甄师傅。甄师傅啪啪2耳光，硬是把小白扇醒了。与此同时，小神婆脚踝流血，不知是因为疼痛还是出血，也让他挣脱了幻术。丁卯在幻术影响下，在是否杀光头之间挣扎，可在现实里，丁卯的刀刃却对准了自己。还好小神婆及时救下丁卯。小神婆和丁卯还是有许多小问题想不通，为啥他们用了老神婆的凝神香，还是中了幻术？如果花香是药引子，那他们中招是在闻到花香前，还是闻到花香后？小神婆因为脚踝受伤流血才清醒，救丁卯时，他也照猫画虎，给丁卯的脚踝放了血。难道说流血就是破除幻术的方法？在这还没讨论出个所以然，远处就传来了黄二少的呼喊。光头死在了黄二少的脚边。黄二少哆哆嗦嗦地表示，光头刚刚想杀他，他出于正当防卫勒死了光头。就在这时，彪哥带着黄老太太匆匆赶来，几人暂时把黄二少放在一旁，抓紧时间提问：有奇异花香的白花是什么花？黄老太回答：光头种的是骆驼花。在皇家，骆驼花虽然有致幻作用，但一般都需要搭配其他药材才会生效，解药也不难制作。不过老神婆做的凝神香就是红糖兑白面，啥也不是，有用但一会儿，完全就是安慰剂效应。简单打个比方，在患者相信药物有效的情况下，即使你喂他喝的是凉白开，他也会暂时感觉好了起来。接着，小白支开彪哥，又让黄老太带着丁卯、小神婆去附近转转。小白在独自留下照顾黄二少，还亲切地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让他放宽心。黄老太告知2个晚辈，皇家一共有2门绝学：节省技巧和致幻之药。破除幻术的方法也的确需要流血，由于2门绝学都有危险性，所以只有皇家掌门才有继承的资格。可皇家掌门黄大少真的是唯一一个会绝技的人吗？小白和黄二少闲聊，他为了保护黄二少，曾在黄二少房间四面撒下了石灰粉。如果是光头从窗户闯入，掳走了睡梦中的黄二少，那为啥黄二少脚上有石灰，光头却没有？咋了？他会飞啊？再加上小白记得黄大少表演失误被吊死当天，脖子上的绳结也很别致，不像是光头的手法。黄二少并不狡辩，一切都是他策划的，也是他用鲈鱼扣吊死了黄大少。鲈鱼扣就是皇家掌门还能继承的绝技，它的奇妙之处就在于被勒住的人越挣扎，绳结就会系得越紧，人也死得越快。小白可不想尝试这种滋味，他刚刚说要照顾黄二少时，就趁机拍了拍对方的肩膀，把一根细不可见的毒针扎进了黄二少的肉里。小白肯定地说，没有解药，黄二少根本无法活着离开。黄二少当场就感到毒花在身体里蔓延，脸都吓白了。他自然不会知道，小白的毒针约等于老神婆的凝神香，都是唬人的。黄二少如小白所愿，承担起了反派的义务，开始解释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。
皇家老大步步正业，不学无术，老二却天资聪颖，勤学苦练，所以老二一直不满大哥做掌门人。有一次，黄大少在青楼花天酒地，喝多了没钱付账，竟把皇家的独门秘籍抵押给了老鸨。黄二少出面赎回秘籍，也趁此机会熟读一遍，掌握了许多只有掌门人才能学习的技术。没过多久，黄二少就在电影宣传的晚宴上，火头早被猪师们的光头杀死了黄大少。可黄二少明明和光头合伙杀人，留鱼扣也是他系的，为啥现场不见他的人影呢？咱们先留个问号，按下不表。可大哥死了，黄二少还是不满意，他想风光上位，让江湖中人承认他是个有血性的纯爷们儿。于是黄二少登报约战光头，请光头陪他再演一场戏。可该配合演出的光头却视而不见，他不想和黄二少继续表演，只想重归师门，安心学艺。你被赶出了我黄家，我就